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巧克白。我现在所在这个地方呢是 Minecraft Realms，以前叫做威廉与境界啊，我都叫它境界啊。那现在呢，这是我的境界，目前是开给朋友玩，然后自己稍微玩一下。那今天这个系列呢是境界生存，可以在这里看到巧克白和朋友就随意玩耍。今天呢，我也邀请到一个好伙伴来一起生存啦。张振华，居然啊，怎么又是你，一点心意都没有。怎样？好啦，不好吗？我跟你们说。这家伙纳迪亚他从来没生存过，大概玩了两三年了吧，从来没生存过。生存新人纳迪亚，好，以后我都这样叫你好了。生存新人纳迪亚，我觉得很弱，不要啦，换一个。不会啦，我就是新人杀手巧克白，不是，你是生存老鼠。这样我会超级疯狂奴役你，帮我做事情。好啦，那我们这次的那个境界生存的主要目标是以解内建成就为主，那也会尽量带大家看 1.9 的更新内容，然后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这个系列会以安家的形式和大家一起玩哦。那安家的楼层在影片的最后面，所以请到我们的 YouTube 随意留言吧，尽量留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好，现在是白天欸，哦，快晚上了，我们要不要先找个地方住啊？超危险的啊。你要保护我。等等，那这一栋是什么啊，哥？这个是避难所啊。你居然一个避难所，会不会太豪华点？我们要不要直接在这里住啊？不行，不可以这样。那我们啊，他已经有人去地狱了，进度超快。其实这个 realms 这个境界我才刚开而已，所以他们进度超级快，真的超快。你看城堡都出来了啦！哇塞，不如我们去住他们家吧。对，然后觉得我们直接住他们家比较快哎。怎么办？那我就乱走哦。好哦。看一下哦。是有人树没打干净。就是说，会不会打一打有树苗？有可能。我饿了，怎么办？刚开始我们已经进入柯南，又有个房子。哦。才刚开始，我们已经开始柯南了，怎么办啊？只有你柯南，我没有。居然，我看到食物了。我们可以偷吃吗？不要好了啦。虽然是熟人，可是还是要基本礼仪还是要有。我猪杀杀猪我真的饿了我真的饿了，我已经饿了两格半了。我还饱饱的。找地方，有花，这里有花这里有花。对，我说，我看到两格高的花了。在哪里？在远方。你在哪里啊？我在你后面啊。我真的饿了，我饿坏了。哦，对，说到这个啊，内建成就有一个环游世界，这个我会尽量，我只能说我尽量，但我不能保证会解到这个，所以呢，大家就这个先无视了，好不好？这个拜托无视啊。到底是哪里啊？我们先打个树啦。好哦。拜托，我们先打树。好。你找一棵看起来。你已经开始打了。好。哦，对。我的OK， 我按过了。我刚刚还想说，我检查一下我有没有按过。耶，终于，大家都已经各种房子都出来了，我才刚获得木头。有人发现我们终于开始生存了，居然，真的耶！太阳下山了啦。好，剪都剪都剪，怎么办？我不知道怎么办啊？我是不是应该做一把剑？应该是要。你做合成台，我做合成台。不，我们都要做合成台，因为我们要解成就啊。说的也是哈。对啊，先爬高高好了。我发现我还蛮喜欢爬高高的，因为看得比较远。对啊，才不会被挡住。有羊可以吃羊肉。可以，可以啊。对啊。所以是叫我去杀的意思吗？也不是啦，这种残忍的事情，我个人不太想做，只好。只好把你饿死。对，我们要先做床说的也是对啊，刚好有羊，我们应该要做点床。好多花，好多花，超多的。真假的？是花海吧？这里是花海。等一下，我有点，你迷路了，我有点障碍。好吧，我只好先杀羊了。我觉得我们要先记录一下那个重生点。好，我拿到三个羊毛了。我拿到了一个。这里你看，超多的哇，好漂亮啊！觉得我们住这好了，我们找个头好壮壮的地方住。居然是头好壮壮，这是什么奇妙的形容词啊？
哭光哎、欸，还有兔子。哦，你居然干嘛？你居然就这样闪过他？那、啊、你不是说你有剑，你要保护我吗？是没错。居然，我刚是不是被狠狠的砍了一下？居然，这里有石头了，心都碎了。我在很努力的保护你。好了，就那就挖这个吧。我跟你说，哦，居然，居然，哇、哦，好多好多，有四只哦，你小心。我觉得我要先逃跑，我真的我的生命值没办法活下去。我剩下一个半、啊、，Oh my god， 我要死了！你先逃！我要逃了！逃！可是我跑要去跑去哪、啊？不管，先逃再说、啊，先活下来，活下来才有希望。好，Oh my god， 躲开！对，哦，我死了！居然？那你过得来吗？应该是可以吧。哦，蜘蛛，等等，我也会死。我们好像快相见了。有空岛哎，有空岛、欸！等等等等等等，真的，我看到空岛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先回去找你。好，顺便找回我们的羊毛。啊，我找到一个地方，就是它是一大池水啊。这个地方很漂亮哎、欸，我喜欢。我们住这好了。好哦。好，然后我现在在一个湖里面。啊、好。要慢，不能只有我慢，大家一起慢。好多枯工哦。好了，把你 TP 过来了，友情的羁绊。好哦。后来就在水里哦，小心。防禁技能。对。可是我刚刚东西都散落一地了。说的也是，没关系，反正也没什么重要的东西嘛。嗯，有一把剑。不是，重要的东西是羊毛吧？哦，对耶。那要去捡了。我记得你好像死在蛮高的地方。可是我刚刚是死在哪一个蛮高的地方啊？我带你去看看，只能凭印象了。好。还是羊在杀就好。也是我已经饿得跑不动了。哎、欸，你后面有两只村民僵尸。哎呀，你要不要先逃跑啊？要，可这里有炭，交给你了。不不不，我们可以把它击退它，击退它。还有铲子，我们拿它铲子。对，我好想要。哎呦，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好看。你好弱。都不急啦。你要原谅我。我是哦，居然！你看，为什么玩 UHC 不会死，然后玩这个就一直死呢？好，我们先度过晚上啦。好哦。好吧，这样不就等于是要抵一条方块上去吗？啊？哎、欸，不对，我们没有床，连剑都没有，应该先做个剑。对，这样你才可以自己保护自己。就是说你太不可靠了，超级不可靠、欸！居然有人怒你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看，看不下去了。哎、欸，你上去那梯子怎么办？可以放着下来啊。哦，你不如把梯子丢给我，我可以顺便上去。好，可是我不知道梯子够不够，我只有15个。哎、欸，15个哪够啊？真的吗？你踹。不够的话，你要再帮我做。好了，来吧。哦，我要住这，可是擦火把。好，擦火把。好，这擦太近了，好像也还好。擦火把。这真的好小，住这真的好吗？不好。没有，没有从下面看起来可爱。而且这好，真的好小、哦。真的好小哦，放张床就没了。就是说，谁选的？不是我，超饿的、欸。对，哎呦，好痛啊！结果我还是摔伤了。来吧，请问你有种子吗？没有。哎呦，好，重，那我们来。只有一个。居然。我去打打。我也要去打。哎、欸，打到了一个，又打到了一个。OK， 哦，累死了，超级各种。啊、我跟你说，好，你身上有没有那个成就，就是那个熔炉的那个？成就。对，你有解的那个吗？没有。你看那边。哦。我偷做了，我偷做，这给你，这给你。我连石头都没有。你这样，终于可以吃了。我吃不饱。
哎，我的羊肉还没拿，好，都给你，我吃个羊肉吧。好，里面好像还有一个羊肉，谢谢你。那你有苦力怕，哎，你小心。我没办法小心，我在水里超缓慢。好了，不然我给他炸一下，反正在水里没有破坏。不对啊，我明明就有开防爆。是有啊，可是它爆炸还是会痛是吧？对。宝贝，嘿啊，可恶、哦，居然这样解掉了。赶快做一个。哎、欸，你看你身上还有石头吗？我还有。没有。哎、欸，你看这棵树，它浮着马铃薯哎。你娘，你在哪里？我在游泳。我已经回到家了，回到我们哦，看到你了啦。来吧，哦，我踩坏了。我踩坏，没有，我没有踩到那个马铃薯，交给你了。你踩到马铃薯也还比较好吧？哪会？哎、欸，马铃薯比较稀有，它好不容易长大了、欸。可是踩了它不是跳起来吗？说的也是哦，它好像已经好了，可以收割啊，收割。哎，是我吗？哦。好，快点来吧，交出你的战利品。我跟你说，我超多，我超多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超多。我找到了八个肉，然后可是半途中我就把三个吃掉。居然，来吧，我跟你说，还有一个生羊肉。好，看一下哦，我怎么给你？我要怎么让你知道我有多少？嗯，好吧，我有21个羊肉，一个是你给我的啦，所以我身上有21个羊肉。好，放给你看，吓死你。好。这么多，太多了吧？你是不是怎么遇的你？可是我代价就是我刚死翘翘了，气死了。好吧，可是8864哎够哎，好哎、欸，那我们就放三个。对，你现在是不是有熔炉啊？有，交出来。所以我刚刚才能那个啊，边走边吃。对啊，放哪里？随便，提上去。好，信箱的概念。这样吧。好，我们等它好好了。我需要食物，我们可以收割啊，收割这个。好，收割。好，种子放进去。哦，我们有面包可以吃了哦，超感人啊！哦，结了成就。居然，为什么我没有？你是不是前面没结？对，我少了什么？锄头。哦，锄头。哎，来吧。来吧，预备备 ，OK， 哦，好感人啊，终于，嗯，好多肉哦，拿光光，快点，哎呀，五个牛肉，羊肉9个猪肉，羊肉好全拿，都，我身上有很多羊肉都给你啊，嗯，我有14个肉哎、欸，14个，你给我的话，我就变22个肉，羊肉都给你，没关系，我还有面包都可以了，好，快点，来吧。等一下再交换就好了嘛。好，对。哪里可以探险啊？这里刚不有个洞吗？有，哪里啊、在这里。哎呦，哎，我发现这游戏的兔子真的不会看路哎、欸。你是不是跟是不是跟乔克白学的？哪是？是我被他影响好不好？乱讲，可恶！一定是因为……哦，看到了，那是什么？哦，是兔子。哎，有铁，终于，刚刚那里嘛。对啊。怎么办？挖吗？好多挖。挖这样我们就有铁剑了。坏消息是我听到怪物的声音了。OK， 我好了，我挖了超级多碳，我这里有超过半组，我有37个碳，超多的、欸。37个，我有64个。好吧。OK， 走喽，探险。探险，哎、欸，你为什么要掠过他？我跟他擦身而过、欸，哎。对。哎、欸，你后面还有一只。这我是怎样？有砖，一定有砖。啊，突然觉得好了。我好像很雷、欸，没有，重点是我又忘记现在是一点苦力怕，对，等，它爆炸我就死了，我保护你，咦，你小心，哦 ，OK， 你要吃东西啊，好吃，哦，天哪、啊，